好，随着主裁的一声哨响，欢迎收看2022中国太平中国足球协会女子超级联赛第一轮，这是由长春九银租赁对阵山东体彩的比赛。欢迎这下向回做王欣欣，结果这下陈春失误了反击，直接给右路门将出到一半，不知道该怎么办了，左脚大门，这下是横梁，还有再扣换右脚再打一脚，这下是后卫头球解围了。你看这次高空交左脚直接是画虎眼，这下发力犯规有可能。再起，这下转的稍微是近一点。不越位有机会再打，哎呀，这两脚啊都很着急，没踩中，太着急了。传扣一下，回做，这是个机会，中不了。这边机会来了，左脚大门，这一下太正，要不人强。哎呦，这一下进没进？应该是没进。左脚再来一脚。看这下，高晨越过人墙之后，哎呦，感觉这毫厘之间应该是，这下三个人的围墙抢下来，直接一脚吊门，进没进？这下是把球打进。比赛来到了第40分钟，真的是灵光乍现，哇，这个弧线非常高啊，而且非常飘。最后是贴着横梁，远端头球又顶到了，这下飞了，感觉平常应该不练头球的，球一来了这个不会顶了，又来了，这下大门，这下是扳平比分。防线还是受到了这样的干扰。再来看这次，调整了两下，打一个顶点，没有出边线。太极有机会头球，这一下是没有能够顶进。接下来对一，直接打门了，哎呦，就没有进。脚大门，这就大平空档，对强突再传，很大的空档，大门，这一下有变线，并且门将是做出了关键动作，这个现场的一个活跃度。再起，有机会吗？高点有的转身，大门，球进了，球进了。刚刚还说到哈，禁区之内的是有高点的，来看这次。转过身来，哇，这下确实非常棒！裁判直接是鸣笛，吹响了中场的哨声，这就是为了绝平对手，为女超联赛第一轮5号场的这场比赛画上了一个完美的句号。